挑战成功啊！再来一个坐桶的一个娃娃风的一个动作。一米多高桶之演员呢，将要整个人全部的坐进去啊！一顿土卡，你卡那个泥儿啊，豌豆打喊的玩家。他们耍大劲啊！来，这个演员热脸，这个演员扑样的啊！李战这耳白多立体啊！这个寡淡劲啊，可不能丢了人啊！拿出来吃妹妹的劲啊！只能轻功，不能死板啊！这第一次往你这个来阳天啊，来阳天啊，搁这儿来了啊！头一次来啊，可得寡淡劲啊！在人的坚持下来啊！看一下这个动作，是杨文宁挑战的啊！我来看，真的还是假的啊？这不是假的啊？这不是在这演魔术的啊？魔术都是假的。来，小朋友配合一下好吗？给大家给这个大姐姐一起喊个加油，好不好？会不会？来，做好准备好吗？来，做好准备，加油！大点声音，再来一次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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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奥利给！哎呀，把这吃妹妹的就都撕出来了，我看怎样了？哟，我快下去了。好，接下来我就搭把手啊，加快速度的表演啊，因为这个天气呢非常的热，咱这个演员呢承受不住啊，我的150斤把它砸下去啊，把手拿开，别动啊，忍住啊，腰椎压忍住，一二三撤。哎，撂倒，哎，拍拍手，拍拍手，鼓励鼓励，打打气儿。好，哎呀，谢谢了啊。看一下咱这位演员是怎样退出来的啊！好，坐下准备，准备开始往后退。哎，你光一光如年那个屁股蛋能干啥嘞？你瞧啊，全不用任何人的帮。